在这一边呢，带大家过来唐人街这里呢，感受一下泰国过年的气氛。那现在是唐人街这一边的市场，那这边的市场呢，它卖的东西就跟国内的差不多，就浓浓的年味，浓浓的过年气氛。那今天我们就来感受一下在泰国这边过年是什么样的体验呢？大家也看到了，有好多这些贡品，然后过年过节的时候，就像我们在国内里也有张贴一些啊，门贴这种出入平安、老少平安的这些，应该都是在国内这一边带过来的，很热闹啊，水泄不通，人很多，都是出来办年货的。平时呢，就是喉咙痛，我都是煮一点水喝，喉咙就立马很舒服了，吃什么药都不管用，还是要我们这个在国内常常喝的罗汉果才比较有用。听哈，等等来吧，他。我们刚刚买的那个年货，然后买了一个小篮子，还有中国特色的小篮子，还有里面就是橘子，我们放了六个橘子进去，六六大顺。那这个篮子呢是150株，是从中国进口而来的，但是也很有氛围感，我们就蹭一下喜气。刚刚我们逛了整条唐人街呢，就哪里都是浓浓的过年气氛呢。我们现在就是抱着一篮的橘子，那今天我们的逛唐人街过年味的这个行程就结束了。大家看到这一边的过年气氛怎么样？有没有想过来泰国过一次年呢？在评论告诉我哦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